大家好，我是茉莉芬芳。自三魂七魄的征兆可看出五脏六腑患了何种疾病。半夜发生火灾、水灾、泥石流、煤气泄漏等情况时，常有人因为不自觉而丧命。今天教您如何在睡眠中保持警觉能力的方法。我们经常说，这孩子丢了魂了，这个女人的眼睛勾魂摄魄，某某人又被那狐狸精给勾走魂了。这些说法只是开玩笑，还是说有它的生理病理意义呢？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谈的内容。人有三魂，三魂是神的三个组成部分。人若丢一个魂还可以，丢两个魂还能活着，若丢三个魂，人就成了行尸走肉了。道家谓人有三魂：爽灵、胎元、幽精、七魄、尸狗、腐屎、雀阴、吞贼、飞毒、除秽、臭肺。第一，中医判断人生死的标准是什么？现代医学在20-30年前判断人生死的标准是看心脏有没有心跳，有没有呼吸。但是后来发现，好多没有心跳呼吸的人，过了很长时间又被抢救过来了，所以就把判断死亡的标准改成脑死。但是被他们判断为脑死的人，又被很多中医给抢救过来了，所以他们现在还在纳闷，怎么判断人的生死呢？而中医认为，当一个人失神以后，尽管他的肉身还在走，还在动，还在吃，还在喝，但是他已经死了。就如张克家的诗，有的人活着，他已经死了。第二，三魂：胎光、爽灵、幽精。第一，三魂中最重要的是胎光。胎光是生命之光，如果没了它，这个人也就没了。有位老中医给一位老总看病，把完脉以后说：“你准备后事吧。”老总一听，你这中医啊，说你神，你也太神了，那你说说我哪天死啊？这位老中医就告诉了他死的具体日期。那人当场就说：“到那天，王府饭店我摆几桌，请你吃饭。”这位老中医的儿媳妇也是学中医的，中医学院毕业出来的，就跟这个老总解释说：“我爸这人老派，说话您别介意，他这是胡说八道呢。”最后这个老总要给老中医钱，老中医说：“我不收死人的钱。”结果那老总真的就没活过老中医说的那天，还没摆什么宴席就死了。古代的中医就是这么看病的，他先看一个人的神在不在，胎光还在不在，通过这个就能判断人的生死。第二个魂叫爽灵，爽就是快的意思。很多人有心算的本事，包括一些白痴天才，随便告诉他一个日子，他能告诉你那天是星期几。这是无法用逻辑推出来的，是一种天赋的本能。爽灵决定了人的智力、慧力以及反应的快慢。我接触的孩子很多，有天生呆傻痴的，也有生而神灵的，每个人的禀赋都不一样。禀赋来自于哪里呢？魂的一部分，爽灵。所以孔子说：“生而知之为上，学而知之雅之。”而那些自闭症的孩子丢了什么魂呢？就是因为丢了个爽灵。三，还有一个魂叫幽精。幽精决定了人的性取向和性能力，决定将来会爱什么人。我们常说的被什么人勾去了魂，这里的魂指的就是幽精。同性恋的性取向也是由他决定的。同性恋能改吗？不可能，因为幽精决定了人的性取向。很多人失恋以后痛不欲生，看谁都不顺眼，再也没有爱的欲望，那是因为幽精丢掉了，其实就是伤神了。我们说某个人黯然销魂，黯然神伤，魂飞魄散，这里的魂都是指幽精。以上谈的是三魂，接下来是和您睡眠很有关系的七魄，尤其是最后一个魄。三，人睡觉了，谁还在工作呢？是魄。当
当人睡觉以后，三魄特别是胎光本来照耀着全身，到了睡觉时就开始把光调暗了，人就开始睡觉了。但是谁还在工作呢？是魄。学过中医理论的人都知道，肝藏魂，肺藏魄，人死的时候魄也会离开人体。那魄从哪儿离开人体呢？中医认为人体有一个门叫魄门，它是魄离开人体的门，而这个魄门就是肛门。所以古代人抢救快死的人，第一件事是塞住肛门。很多人死的表现就是屁滚尿流，大小便失禁。下面我们说一下七魄的功能。第一个魄主宰人的呼吸。那些睡着了以后打呼噜的人，就是因为这第一个魄有问题。我们经常说这人真有魄力，有没有魄力要看睡着之后的那个样。睡着了之后像个婴儿一样，呼吸均匀，不翻身，不扭动，一觉到天亮，那才叫做有魄力。若呼吸有问题，不是被憋醒，就是被痰堵得闷醒，或者是在睡觉的时候老是咳嗽喘，以及睡着了就得垫高，不能平卧，都是这个魄有问题。那治疗这个魄，我们主要治哪儿呢？主要调整肺和大肠的系统。第二个魄主宰心跳。睡眠当中心跳突然加剧，血压突然升高，或者心跳过慢，甚至干脆有间歇停跳的人，就是这第二个魄有问题了。第三个魄主宰消化。假如晚上吃完饭，第二天早晨又饿了，因为吃的东西都被消化掉了，这说明主宰消化的魄没问题。那些早晨起来一刷牙就恶心，满嘴口臭，不想吃饭，昨天吃的东西都顶在嗓子眼或者搁在心口窝的人，就是主宰消化的魄有问题了。第四个魄控制水液代谢。假如晚上喝了水，第二天早晨起来撒一大泡尿，挺痛快的，这说明控制水液的魄力很强，不仅能够把水消掉化掉，而且能憋得住。魄力不强的人就得起夜了，晚上喝点水就得起好几趟夜。起夜还算好，有的人干脆在梦中找了个厕所，哗哗哗一尿，结果尿一床，这是控制水液代谢的魄有问题了。第五个魄修复生殖功能。假如晚上有性生活，累了睡了一夜，第二天早晨又兴致勃勃的，这说明主宰生殖功能修复的魄很好。假如晚上有了性生活，第二天累得腰酸腿疼，起不来，从此君王不早朝，这说明这个魄用过多或恢复能力太差。第六个魄知冷知热。人睡着了之后还有觉，如果很冷的话，睡梦也会盖被子。知冷知热的魄如果出问题，很容易第二天就感冒。好多孩子都是吃多了蹬被子，第二天流吸鼻涕着凉。还有些人该热的时候不热，该冷的时候不冷，睡着了以后出一身汗，起来以后褥子上都是一个汗水湿透的人形。更年期后的人和有呼吸睡眠暂停综合征兆的人，都容易在夜里憋出一身汗，这都是因为这个魄有了问题。第七个魄，本文重点，掌管警觉功能，尸狗。对人体来说，尸狗这个魄就像看家的小狗一样，管理着人体的运动生理功能和皮肤毛发的本能性反应。人在睡着的情况下，遇到寒凉邪风，它会调动起皮毛的防御功能，将邪风阻止在体外。如果身体裸露觉得冷，睡梦中都知道自己盖被子，这也是因为尸狗在发挥作用。如果这个魄出了问题，人就容易在睡觉中着凉或者长期盗汗。尸狗还有一项功能，就是我们今天本文的主题，警觉作用了。人即使睡着了，也会对周围环境有一定的感知能力，这种能力就来源于尸狗的魄力。尸狗魄力很足的人，
即便睡得再沉，一遇到危险或杀气逼临，就能够马上醒过来。而如果这个魄出现了问题，有的人就会表现为过于警觉，有点风吹草动就醒了。洗手间的马桶滴水都能听得到，睡觉得开着灯关着门，老公一出差就睡不着觉了。有的人则表现为太不警觉了，睡着后跟昏过去一样，小偷把家搬空了也不知道。如何训练我们的警觉能力呢？如果你想训练自己在睡梦中的警觉能力，就需要建立一个反应机制，那就是先设定一个把你从睡眠中叫醒过来的条件，例如门窗发出的声响、脚步声等。具体的方法是，睡觉前对自己连说9遍，如果我听见门窗或脚步声，就让我醒过来。那么届时，只要这个条件被触发，你就自然而然会醒过来。根据大量的报道，很多人死于火灾、水灾、泥石流、房屋坍陷、地震、煤气泄漏中，但是因为睡得太死，在梦中就稀里糊涂地丢了性命。相反的，有很多警觉能力强的人，在灾祸刚一发生时，就及时醒了过来，并迅速脱离了险境。因此，可加强这个方法的训练，甚至可以做到在危险逼临但尚未发生前，就能够一下子醒过来。做法同前，只不过把触发条件改为：如果家里有对我不利的危险，就让我马上醒过来。睡觉前连说9遍即可。为什么这样做就能够把我们从睡梦中叫醒过来呢？原因在于肺魄系统独特的生理功能。我们身体的其他脏腑，其生理功能主要受到心神的控制，是无法以人的意志转移的。例如，你不能用意念让你的心跳得快一点或慢一点，或让你的肠胃蠕动、肝脏排毒等发生变化。但唯独肺的呼吸功能，我们可以通过意识来控制。人人都可以自主调节，让呼吸变得缓长或急促一些。肺这种同时受到人体神奇系统，包含神、魂、魄与后天意识控制的特性，是人打通与更高维度空间连接的门户。所以自古以来，一切修行的法门，无论是佛教、道教还是内功、导引、打坐、瑜伽等，都特别强调调息的功夫，并将之作为必不可少的修炼环节与工具。人的意念可以先作用于魄、尸狗，再传于魂，而达于心神。这是上天留给人类超越物质世界隐藏的后门。所以只要训练有素，就能够将后天意识进化为先天元气，就能够返璞归真，常人也能够延年益寿，百病不侵。这种方法还能够避免早晨醒过头而误事。只要在临睡前给自己说明天几点醒，例如明早6点钟让我醒来，连说9遍。到了第二天早上，不用闹钟，不用人叫，自己就能够准点起来了。再有就是能够有效防止自己打呼噜，吵搅他人的休息。方法是临睡前对自己说，我睡着后一定不要打呼噜，连说9遍。有些人睡着后总不停翻身或是咳嗽，也会打扰身边人的睡眠。这个方法也同样有效，只要把叮嘱自己的内容更改一下即可。不过需要强调的有2点。第一是，如果你的肺气太虚，因魄力过于不足，这种方法就未必很有效果。那么就应该先通过中医真药调理，或者站桩、静坐、练太极拳，或者多进行游泳等有氧运动，来增强你的肺功能与魄力。此外，如果酒喝多了，极度疲劳、身染疾病或服用了某些镇静催眠类药物时，这种方法的效果也难以保证。第二，就是你一定要认真、真诚地叮嘱自己，如果自己都不当回事，嘻嘻哈哈，只是觉得好玩，心里根本就不重视，那这种方法肯定也无效。这和佛教中常讲的愿力、原力是一样的。
有多大的愿力，就有多大的果报，一切唯心推动。你看那些妈妈们，小宝宝稍微有点动静，无论自己睡得再沉，都能马上醒过来。为什么？因为真心呀。如果你对这种方法有所疑虑，想想这个例子，就能够相信人人都可以在睡梦中唤醒自己，只要预先真心建立一个触发的条件，就一定能够做到。